做啥呢？不是你这是负18楼3单元吗？啊，是呀。不是，那你知道那个杨伟家怎么走吗？杨伟？对，杨伟。大哥，我们姓杨的就我一家，我叫杨威。杨威啊，我还以为杨伟呢。不好意思啊，是你喊的上门服务吗？上次我没喊，他们喊，我可没喊，别瞎说。不是，你昨天电话打店里去了，你说你家空调坏了，让来给你修呢。啊，我搁这等你半天，你早说来这儿呢，这儿哪儿呢？这儿呢。你这吃的肥头大耳，你会修不会？我肯定会，我老硬了这技术。那不就这个空调？你家的空调咋在楼道里安着呢？我家这人多，人来人往的，你看给我拱热的，没办法，我天天在这乘凉。不是，这空调咋回事啊？这年头长了，遥控器找不着了。遥控器啊现在谁还用遥控器开空调啊？不是你开玩笑呢吗？我不用遥控器，我用啥呀？你这，那超板行，我给你演，我用一下，我给你演示一下。我们现在都用这个开空调，打开空调，这不就开了？那还真开了啊！